啊，我也是被逼的，被逼的，知道没？我也是被逼上梁山了。本来想做大哥心中的女人，结果呢，最后现在本来想活成大哥心中的女人，结果呢，现在活成自己心中的大哥了，知道没？哎，芬芳，记住哈，我今天警告你一次，不许往我群里转发带广告的链接，你们这些链接党真他妈恶心。啊！就为那么几毛钱，一天拼命几十个圈、几十个群转发带广告链接，啊！这个国家现在中华民族到了最危险的时刻，你们要想转发，你自己往你朋友圈转发去，啊！你们却不着急唤醒，啊！转发带广告链接干嘛？啊！你那带广告链接就能唤醒别人吗？啊！傻缺货！我告诉你啊，再不准给我转发带广告链接，知道没？八场课，你别给我捣乱！你这闲蛋疼，而且两只都疼货，闭嘴！你他妈住的离我18000里，你还跑我家门口？你别往死里活，我行不行？啊！哎呀，就你上场课这个性格，一看就是属于文雅儒雅那种类型的，你不是属于那种哈能保护我的类型的男人，知道没？当然了，我现在也不用谁保护。但还是得有人保护我，没有人保护我哈，我打不过，我就能骂，我能骂过他们，但是我动手打不过人家，我不会打架，知道没？但是我打不过，我也不服，谁打我哈，打头破血流我就往上冲，我不服，你知道吗？就我以前开小三轮的时候，那些打我的底层的人渣，打得我头破血流，我爬起照样往前冲，往上冲，最后他们全挨服了又。当然了，我有贵人。知道没？我在出入境楼下干小三轮那几年，楼出入境后来我才知道，出入境楼上就是大连公安总部，没有不认识我的，旁边就是交通队，那旁边是特警，我有特警好友哦，所以说那些警察有好多也心疼我，他们对我也挺好，心疼我，哎，后来交警也不抓我，哎，他们对我挺好的，所以说警察当中也有好人，我不倒对警察我不。有什么这个仇恨？但是恶警我是非常对他们有不好的，就是说，愤怒吧，哎，但是对那些，但是对那些善良的警察，我天，对他们也是有好感受。我就曾经被两个警察救过，而且呢，我有特警的好友，在我 QQ 里。群里啊，我那时候开小三轮啊，认识那些特警老弟，他们对我都挺好的，有不少对我挺好的。哎，而且我去那个特警那食堂去吃饭，他们拉那个厨师说你进来吃，结果还被一个管事儿的一个警察的小小领导看见，不知道是不是领导，反正是给我一顿训。我正盛着饭，那么一些人在那大食堂里，刚吃两口，你嘴里饭还没咽下去。啊！就被那个警察过来质问我：“你在这里吗？你为什么来这里吃饭？”我那时候一天就一顿饭，晚上回家吃饭，吃这里又不好，啥吃的都没有，车钱没还上。那时候借钱来，那时候我就是借钱买上三轮，你知道吗？我车钱没还上，哪舍得买好吃的？那特警食堂，那大食堂里那饭，菜好几二三十个菜，20多个菜。哎呀，什么羊肉炒圆葱啊，什么炸鱼、炸鱿鱼圈儿，哎呀，小奶馒头、稀粥、米饭、牛肉，哎呦天儿，就是好吃的美味太多了。那我拉那个服务员，他们都认识我，我有时候不要他们钱，因为在特警食堂工作那些女的挣1000来块钱儿，我也拉客，我就看着就给他们捎出去了。我这家伙吧，心挺软的，挣那么2个钱儿又养家糊口，怎么活？啊，一般我就拉那些去办理护照那些人的钱，在那里打工呢，一般我长了我都认识，我就给他们捎出去，不要他们钱。然后他们也心疼我，你去吃饭没事儿，你就一到中午啊，只要他们这些服务员啊，不管的话，没人说。知道没？所以呢，我就去了，去了还被那个警察那个，是庄河那边，反正是一个警察，是个小领导吧，给我一顿训，训完了，
我这家伙内心挺强大的，一般人都吃不下去那个饭的。我还是哈，一咬牙把那一大盘大餐盘饭给吃了了。哎，那告诉我，你再不能来了，好了，你就吃这一次哈。完了我说啊，这个，那城里大餐盘，他一开始说我的时候，如果一般就是说内心不强大的人，可能就走了，站起来就走了。但是我想一想，反正都成了。都吃了两口了，哎，要不吃我就没走，没动他。你是哪的？我说我是那边扫卫生的。什么扫卫生的？他认识我，我开小三轮在那底下经常被挨揍，他们都认识我。说开小三轮底层的人渣，中国垃圾特多，啊，经常挨揍，我都出了名了。然后他认识我，然后说什么你扫卫生的？我告诉你啊，你就吃这一次哈，这不准来了啊。我说啊，行，像喊我狗一样，反正是啊，好，行行。哎呀，可以说是，就是憋着一口气把那盘饭吃完了，擦擦嘴走了。然后那服务员后来遇着我告你呀，这别白天来，中午别来，晚上来。那个警察那个领导不在。我一听好吧，然后一干小三轮，一天冻个熊样，晚上回家也没有好吃的，啥饭也没有，有时候回家还得现做。妈妈岁数大了，啊，爸爸和哥在家，他们也不做，也没有啥好做的。那我晚上就上食堂吃，吃完他们告诉我你带盆来，剩的羊肉炒圆葱都给你装上，要不然就倒给那个猪槽，每天都有收猪食的嘛，就倒那个大桶里了。我说哎呀，可别倒，给我。然后哈，我一晚上收完车了哈，估计领导都下班了，食堂还没关，我就回家开小吃哈，像小旋风一样嗖嗖开回家了，拿小盆，妈给我盆，妈干嘛？上特警食堂吃饭，人让吗？让。哎，我说剩的那些好东西他们都倒了，都倒给猪啊。我说拿着，他说给我装，行。啊，然后又去吃了几顿，结果呢命苦啊，又遇到一个庄河的那边抠我，你流氓警察看着了，你哪里的？你是心理病？你怎么在这儿吃饭？哎，我操他个大爷的！结果呢，他训斥我，我也没法低头吃，低头吃完了。那个服务员看那个警察也是拿眼哈瞟了他一眼，心想你管个屁闲事儿啊，意思完了。我说哎呀，吃一顿吃一顿吧，我看他那个样，我就说吃一顿吃一顿吧，要不都倒给猪了，倒给猪了。然后那个警察说倒给猪了也不能给你吃啊，这是规矩啊。我说你那都浪费了，吃一点吃一点呗。浪费了，你不能给你吃，你不能随便来这里吃。我说好吧。然后后来啊，我有一次后来还去了两次，去了两次正好去要狗食，我就不在那吃了。他有狗食，我家里收留那么多流浪狗，我妈妈收留了。那怎么办啊？我去拿狗食吧。拿狗食有时候那些服务员就把剩的菜，反正晚上都没人吃了，就好的偷偷给我装点。然后有一天就看那个特警老弟说姐，那么冷，我给你饭票，你打点饭吃，你吃快点，他们有饭票。我说不用姐不用。哎，他认识我啊，所以说我也认识一些好警察特警老弟，所以说我认识一些好警察特警老弟，他们都挺心疼我的，知道没？所以呢，我不觉得我经历那么多磨难是委屈。我没有经历这么多磨难，我就不会有这么大强大的内心，知道没？我现在这种强大的内心，一般痛苦的一般的磨难都干不败我了，真的，到今天一般的磨难干不败我了。所以呢，以前啊，要是回想这些往事说，我可能会流泪，我现在根本不会流泪，流个屁泪！人来这世间不经受磨难。就不会成长，哎，就不会锻炼强大的内心，哎，不经历风雨哪能见彩虹？人生没有随随便便成功，知道没？我操你大爷的！所以我今天啊，披着虎皮干恶党，干人渣，知道没？所以说天哈，历经磨难一天真的，知道没？我内心啊依然有颗童心，啊，但是我也遇到一些疼爱我的人，哎，关爱我的人。遇到一些贵人，默默地助着我。我在干小三轮那些年啊，
后来我被打，每次被打，轻轨去打我，轻轨那些干上三轮就被抓，大众那些去打我，大众就被抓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回事。然后我每次被打完了哈，他们就抓了。后来他们说天有人，我还真不知道，我就觉得私下里，因为那一有善良的警察，天天看我在楼下被打了一天，头破血流的，啊，哭也不哭，你大嗓门啊打，你把我哈，我他们叫我消失啊，我说你们从大众给我逼到二十高门口，二十高门口，我和我娘在那干，你们跑那儿抢活，然后可以拉，不用问啊，只要不是捣乱都可以拉啊，不用问啊。然后呢，他们又给我逼到这些生活低层的人渣特多，中国这个国家被共产党洗脑的失去人性，没有同情心，麻木不仁的人渣特多。然后又给我和我娘，我娘都七十几岁老太太啊，我没干上三轮事，我娘就干了。我娘经常回家坐地大哭啊，娘又不说，怕孩子出去打仗出事儿啊。我哥呢，就小时候发烧烧坏了，也是个窝囊废，在家里行，在外面不行啊，在家里你要欺负我行，那没办法呀，就生活这么个家庭怎么办？所以我得坚强的活着啊。我就像男孩一样，我妈都应该，我妈说你应该是个男孩。哎呀，我说对呀妈，我应该是个男孩。妈70年生我时候啥吃也没有了，饿个熊样，本来应该还多长出那么一块肉，结果没长出来，饿呀。我娘怀我时候啥也没吃上，生我的时候他妈一滴奶都没有。所以呢，哎呀，这一生啊，经历啊，太坎坷了，尤其在中国这个大祖国，磨难重重啊。但是我现在想一想，在毛时代那些被这个共产党、被这个邪恶的洗脑的一些中国的猪栽赃陷害，小脚老太太举报这家举报那家，然后被打死、被折磨死的，我家这就有啊。我妈说又有老太太哦，就胡说八道啊，动不动就举报这个、举报那个啊，明明谁没说的话他也举报，结果呢，举报完那红卫兵就打，活活弄死你。所以到今天呢，这国家依然有那么些弱肉强食啊，尔虞我诈、阴险狡猾的东西。那些人渣下钉扎我车，扎了三四回呀。第三回啊，第四回啊，出租车告诉我妈的，排队出租车告诉我妈的，人渣对我玩阴的啊，打我看给我打不走。我说出入境的地方我肯定不走了。大众那地方你们抢，排一个多小时你们抢，谁都上我前面抢，我也不跟你们吵，我就带着我娘走吧，咱离开这地方，这不是咱干的活地方，虽然是咱家门口。那我和我娘就到二十高门口了，二十高门口等活，他们一看那有活就跑那去抢，抢我说娘咱继续走，我就到出入境。那时候他们那些三轮低层的他不敢上出入境，为什么？出入境旁边就是交通队，能不在户口吗？这边就是交警，中间就是出入境外管局，楼上就是公安总部，他们不敢去。我说妈去，我妈说，我娘说去能行啊？那找交通队不要紧，不要紧，为了生存，去。娘就去，娘俩就开，我娘开那小的三轮，就给油的走不给油停那种，我开那种大的五个档离合器油门都有那种，哈，我娘俩。所以说呢，我干了小三轮啊，我才知道啊，我娘这些年受了多少委屈，因为我娘先干的，干的早。那时候在日企啊，还没下岗的时候在日企，我娘干了6、7年，经常回家哭啊，车带经常被扎。我爸爸说怎么总你扎车带呢？等我干了我才知道是他们下钉了。扎第四回我才知道啊，第三回我就是问他们怎么你们不扎就我扎呢？我一上厕所他们就给摁上钉了，可不就我扎怎么的？我白天还拿玉米给他们吃，我妈种的玉米煮好了给他们吃，还跟我有说有笑的，还扎我车嘞。然后来出租，因为小三轮拉近活，近道的车站轻轨站，出租车拉那个回市内的啊，拉远道的，近道他不拉。然后出租车司机就看着我上出租进去上卫生间，出租车司机就看见他们往我车带上摁钉，就跟我妈说，说老太太啊，那个小白车那女的得罪人了吗？说怎么回事？他也不知道那个老我是我妈，那出租司机不知道是我妈。我妈说什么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啊？
他说我看见那两个白车骑那个小子给他下钉了。啊，他往上上去那出入境里，他是给他下钉了。那我妈回家一告我，把我气坏了。我操你大爷的！我一听这话，我说我车怎么扎了四回？每次扎的时候拉一车人走的时候，拉两个人走的时候，他那个小子还跟在后面。哎，你车没有气儿了。完了我就把人给他了，让他挣钱了。然后一修车就修一下午，修带了你得排队等。我就捞不着干活了。所以说呢，我能干了吗？我一听这事儿，我就来气了，我就找那俩小子。